皇帝喝醉后唯一小国改国名，名字沿用至今，现已发展成发达国家。读历史，明事理，大家好，欢迎订阅本宫扒历史。在中国历史的漫长进程中，早在秦朝之前，华夏大地就已经存在了许多强大的诸侯国，这些国家有着各自的疆域和政权。不过在秦始皇的时代，他终于完成了这个大一统的壮举，将天下各个诸侯国统一起来，于是不再有许多国王，只有唯一的皇帝。然而在后来的历史发展中，又陆续出现了许多男性皇帝，成为中国历史上的经典人物。然而唐朝时期，中国历史上出现了一位非凡的女性皇帝，她就是武则天。她以其非凡的才华和领导力，成功地登上了皇位，成为了中国历史上唯一的一位女性皇帝。而且她的治理手段也非常高明，这让她成为了历史上的传奇人物之一。武则天留下了很多让人惊叹的事迹和传说，其中有一次她喝醉了酒，随口给一个小国家改了名字，如今这个名字已经沿用了几百年，这个国家也成为了世界上的强国之一。武则天作为一位唐朝的女性，注定要经历许多与男性不同的困难。然而她的故事却充满了惊人的变化和挑战。据说她从小就被认为是做皇帝的料，这让她的父母无奈地笑了笑。在当时，女性做皇帝还没有出现过，因此这个预言显得有些异想天开。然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武则天变得越来越漂亮，也变得越来越聪明，她读了很多书，并且开始展示出与众不同的才华。作为官员的女儿，她不乏追求者，而且很多官员也愿意将自己的女儿嫁给皇宫里的高官。遗憾的是，武则天的父亲已仙逝，而母亲也不支持她进入皇宫。然而她的美貌和才华最终还是传入了唐太宗李世民的耳中，因此年仅十几岁的武则天被召至宫中。起初她成为了李世民的妃子，但不久之后她便失宠了。有传言称，当时有位高人向李世民提醒，武则天并非一羽之人，日后必定会夺走李家江山。他劝李世民立即除掉武则天，尽管李世民并未对他采取严厉措施，但逐渐对他敬而远之。实际上李世民对武则天失去兴趣的原因，很可能是他坚毅果断的性格。例如武则天曾用强悍的手段驯服一匹烈马，而李世民并未因此而流露出喜悦之情。尽管如此，机敏的武则天并未轻易放弃，她一直在寻找机会崭露头角。果然她发现了当时的太子李治对她颇感兴趣，而当时李世民已病入膏肓，常卧病在床，因此她很快与李治陷入了热恋。当李世民离世后，武则天依照皇家规矩剃度为尼，然而她的挚爱已登基为皇，她内心满怀期待重返皇宫。果不其然，没过多久李治便发布命令让武则天回宫。重回宫廷的武则天如同沐浴春风，尽管她未被封为皇后，却深受皇帝宠爱。通过一系列巧妙的手段，武则天终于成为了皇后，并积极参与政事。或许是命运的安排，李治的健康状况一直不佳，年纪上轻便撒手人寰。随着武则天掌控大权，她先后操纵了数位傀儡皇帝，终于决定亲自登基称帝。然而武则天称帝的举动遭到许多反对，因此她必须采取策略赢得民心。为此他为国家改名，并不是因为他真的喝醉了，而是出于政治的考虑。经过精心策划，武则天逐渐稳固了自己的地位，并在国家政治、经济等方面展现出非凡的才能。在他的领导下，国家逐渐走向繁荣昌盛。然而他为了达到目的，也不惜采取强硬手段，导致他的统治充满了争议。插个题外话，关注小编，后期会分享更多相关内容，欢迎订阅。好了，言归正传，抄袭之国，揭秘那个以模仿舰长的岛国。很多人都认为日本是一个自主创新的国家，但其实日本的发展之路上充斥着抄袭的影子。在古代，日本向强大的中国学习，不断模仿中国的制度和文化，逐渐发展成为一个独立的国家，但这只是日本抄袭之路的起点。公元702年，倭国第七任遣唐使素田真人率领一队人从浙江宁波登陆，经过江南和汴州来到了洛阳。这次素田真人一行人是带着艰巨任务进京的，那就是更改国名为日本，希望大唐能够承认。在此之前，第六次遣唐使团多次向唐高宗李治提出更改国名一事，可大唐皇帝就是不予应允。无奈间，天智天皇派遣七次使团时下达命令，更改国名为日本的任务务必办成。倭国一称自汉光武帝时期就已定下，
到了唐朝时期，日本为何如此执着地想要修改国名呢？原来古代日本的国名和中国一样，和当时的政局是分不开的。日本天皇大和民族到现在已经存在了千年之久，可在天皇还未统治天下时，日本境内也是诸国割据一方的局面。公元前五世纪，日本经历了旧石器时代和绳文时代，进入到了弥生时代。这时全岛的人口数量逐渐增多，定居化的生活方式和水稻耕种技术为主的生活体系在全境蔓延，农业社会逐渐成型，人群逐渐聚集后，于是一些部落和小国应运而生。更有甚者，有一位自称能够与诸神对话的女子自立为王，随之也竟然能够有一众随从，从此割据一方。在弥生时代中期，九州的奴国国王听闻临近的汉朝十分繁华，就派了一队使臣出使汉朝。这位使臣带领水手等人东渡，带着对大国的敬仰之情，战战兢兢地面见了汉光武帝刘秀，说愿意作为东汉的附属国。刘秀是开国皇帝，一切能够促进国家发展的他都吸纳，所以赐予使臣一枚金印。从此日本开始了向汉朝进贡、学习先进文化和制度的路程。在此后的600余年里，日本与中国的关系进一步加深，强盛的东汉逐渐示威后，天下开始了魏晋南北朝时期军阀混乱，使得人口大规模流动，民族间的交流情况前所未有。乱世中出现了男男女女各色人物，轮番亮相于权力的中心。日本诸国在这几百年间，曹魏曾经协助调停过其中两国的恩怨是非，但汉朝这个宗主国已经自顾不暇，哪里能够管得了附属小国的事。五世纪前后，百余小国终于得到统一，天皇被民众推上了大和民族最荣耀的位置。早期的国家政权已经建立，大和民族是个善于学习的民族。待到中国进入隋一统天下时，日本天皇派遣小野陈英高为使臣，率领僧人、留学生等人带着一封国书又踏上了学习之旅。倭国是汉朝刘秀根据该国使臣的形象赐名的，那个时候倭的寓意是美好的，但是随着时代的发展，该字的含义越来越明显，所以此国就想要更改国号，这个国家就是日本。在武则天之前曾多次派出使者前往我国请求皇帝改名，不过没有一个皇帝愿意给日本更改。到了唐朝武则天时期，日本再次派出使臣请求更改国号，并且带来了非常多的东西。武则天因为高兴，结果喝多了酒，日本使者趁武则天醉酒的时候请求武则天再次为他们更改国号。武则天本身就比较高兴，在家还是那个一个国号而已，于是便直接答应了。而日本这个名字也是从唐朝武则天时期开始一直沿用至今。而日本自明治维新之后就一直发展军事，一度成为亚洲军事强国，就连中国都没有他们强大。也正因如此，日本开始狂妄自大起来，向我国发起了侵略战争，不过最终日本还是被赶出了中国。而日本这个名字从古至今也没有再更改过，一直到现在日本依然用的还是这个名字。也许很多人觉得一个过号而已并没有那么重要，其实并非如此。就像一个人的名字一样，取一个不好听的名字可能会成为被人严重的笑柄，还可能会被人经常拿来开玩笑，国名更是如此，最不允许出现类似的情况。所以当时日本在得知倭的具体含义之后，便选择请求更改国号，从汉朝等到唐朝，最终终于成功了。而如今日本这个国家在世界好桑也已经是个强国。如果你也喜欢历史，觉得内容对你有所帮助，记得顺手点个订阅，你小小的订阅永远是我持续写作的动力。